5月1号起，国家要解决以下7类问题了，颠覆你的认知。这7类人注意了，把门关好了，手机音量调大点。天大的好消息来了！就在近期，国家发布了几条史无前例的新政策，每一条都是实实在在的为老百姓着想，解决了很多人多年来的痛点，值得14亿人拍手称赞。具体是哪几个政策呢？我们接着往下看。第一，国家出手了，将深入农村调查，这4类人的好日子到头了。一是利用职权捞油水，侵吞惠民补贴、危房改造补贴、征地补偿款的；二是以权谋私，给亲戚朋友优先评低保的；三是搞一言堂，强行扭转农民土地建厂盖别墅的人；四是摆臭架子，不给农民办实事的人。第二，网上购物7天无理由退换货，除了图书报纸、生鲜、计算机软件不能退。很多老铁遇到购买手机、笔记本激活